谁半夜不睡觉啊？哈，还在这里拍玩呢？哈，现在是凌晨3点多，你知道吗？哈，还自己躲进柜子里面玩呢。哦，你什么时候才要睡觉啊？哈，这个小朋友，啊。要不要睡啦？很品的小朋友，睡好不好？睡好不好？你的嘴嘴嘞？嘴嘴嘞？嘴嘴在哪里？嘴嘴嘞？嘴嘴嘞？好，小标签呢？你今天是怎样啊？在柜子里面一直玩呢。好啦，妈妈关灯睡好不好？你们要说好，好不好？过来亲亲好不好？哎呦害羞哦。好啦，睡觉啦，拜拜哦。